们调一下吧。不开放，不给你调，就是说白了，不给你调。不是你，哎，老板，你怎么这样子的？哎！不是，我在那边钓的好好的，你给我拽过来说钓大鱼，这第3家了。你这混得非常一般。哎呀，我有苦难言，怎么一会儿跟你说吧？哎呀，我上哪儿啊？我杭州钓场多的是，走，我来开车。哎，能哥，你那个车钥匙借我用一下呗？你要车钥匙干嘛？你先别管，你先借我用一下嘛啊！来，你一来我就瞅半天了。那这个流水灯啊，造型好科幻，特别是这2边的灯啊，噔，就跟俄罗斯方块一样的。还行吧，这晚上效果更哇塞。啊，那行啊，那我们走呗。咋开啊？一摁。哦，这么着急啊？哇，这环绕式大屏，还有这空间好宽敞，这也太爽了吧！哎，对了，能哥，这个电控旋钮这跟你表好像，我能不能把它抠下来？不是，抠表啊，还是抠这？不，抠这，哪个都不行，都是我的呀。哎呀，你这个，来，走吧。哎，能哥，这音响你不准点歌，你不浪费啦？我给你连上，让你体验一下，看看我这个听歌的品味。好。我的妈！哇，这 AKG 音响加上这头枕的环绕音绝了，那比我那辆霸道有质感多了呀。还行，就是比较难定。对了，那这个是凯迪拉克哪一款？我怎么没见过呀？新出的电动车叫力锐科。难怪。哎，冷哥，你能不能帮我定一辆？那个是真漂亮，我刚才就一眼就相中了。哎，到了。这个地方好，我们早点就能进。是好，是避免尴尬啊。你怎么到这里来的？那我怎么进来的？我刷脸付钱进来的呀。你今天还带个帮手过来的？对，他怎么帮手？他也不会钓鱼，他新手。我属于对新鲜事物有点天赋。他自己都说还行呢，你真是今天又来坑我了。你别信他，他真不会钓。行吧，反正已经进来了，就去钓。好，行，那走，我们去那边。你用哪个杆子？你新手的话，我建议你先拿一个那个纺车轮玩一下吧，不容易扎线。紫色的贵气啊，我得用紫色的。你等会儿会扎线的。贵气。这是为什么搅一块儿吗？炸了吧！我就说炸了吧，你还不相信？杆儿不行，我觉得是。你要不行，那么换一个。这个跟刚才那个结构不一样，这个就是刚才这个搂着的是吧？你那个就不会炸了，纺车轮就不会炸了。来了，来，哦吼，来，哎呀，来，能哥，你这不行啊，你这不能往我鱼嘴里面打呀，来，哎，进去，可以啊，你这抛的，你往3点钟方向，然后就松线就 OK 了，来了，哎，3点钟方向呢，中鱼了，对呀，这不是吗？来，你只要能抛到我那个地方，你落水你就收，我保证你能中鱼，你信不信？对，只要抛到那个地方，来，哦 ，OK， 进去，我的妈，哥，挂草了，来了，哎，漂亮，接口这一条。来，哦呦，来呀！我的妈！OK， 好吧，来了，哎呀，漂亮！哎，来了，哎，哦，来，给我回来！哎呀，要来，来了，来，哎呀，我的妈！哎嘿，来，你看，这不是又一条了？哎嘿，来了，哎呀，漂亮！哎嘿，来，我的妈！行。什么？中鱼啦！来，哎，我可以啊！哎，当心！我的杆子都90度大弯弓都出来了，我都心疼了。来，你敢抓一下吗？我敢，人真，我敢吃，害怕它咬我。来，哎嘿，好，哦嘿，哎呀。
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怎么上树了呢？啊，被你传染了。你先接着钓，我太累了，我先歇会儿去。你去歇会儿。那行啊，那你去那边吧。 OK。哦，来了，漂亮，哈哈，哎嘿，来嘿，哎呀，这个才叫过瘾，哎，哦，来，哎呦，我的妈，哈哈，转了一个大圈圈，哎呀，哦，哎呦，我的妈呀，啊，怎么了？今天又钓那么多啊？我朋友呢？哦，朋友他去休息去，他钓累了，他不会钓，我都说他不会钓吗？哎对了，那个我也不钓了，那个鱼我拿个2条走。你的鱼回鱼多少钱一斤？不回鱼的，这里不回鱼的。不怎么又不回鱼了呢？现在这个地方太大了，都不回的。那不回那就行吧。那反正盘了你这么多次，人家不在嘛。那个我拿2条烤鱼，其他鱼都还给你吧，好吧？这么好啊？漂亮，差不多就行了。来，这条可以，烤鱼吃。OK， 好嘞，谢谢老板啊。哎，对了，这大男人呢，鱼都快烤焦了都。他都不会睡着了吧？啊？还是他会享受生活呀？这氛围灯，这音乐，哎呀，这氛围感特别。我们让他先休息一会儿，我们先去吃。